乌克兰空袭莫斯科无人机工厂，俄第二次遇袭引发燃油危机。乌克兰罕见对俄海军发起深度打击，击沉导弹舰并摧毁伊斯坎德尔系统。乌克兰收复第聂伯罗4大区，反击苏梅南部加剧。乌克兰发动精准打击，炸毁俄第2大炼油厂，打掉防空系统。战况升级，俄军导弹密集来袭，乌军火速反击毁3辆坦克。俄军骑兵突击队首战覆灭，全员被歼。乌军示警莫斯科，克里米亚反攻可能全面展开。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势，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莫斯科在不到1周的时间内再次遭到猛烈打击，引发全球舆论震动。突发消息传来，乌克兰出动远程无人机，对莫斯科的一处无人机制造工厂发动了精准空袭。根据开源情报防御者的报道，当地时间10月5日前后，莫斯科科技城区域突发大火，现场火光冲天。初步信息显示，火灾源自乌军的远程打击，袭击目标是一家为俄军制造无人机的工厂。从现场流出的视频可见，厂区已被严重摧毁，周围弥漫着滚滚浓烟。这家工厂长期为俄罗斯军方提供无人机零部件，如今却被乌克兰的无人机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目前俄方尚未正式回应，具体损失仍在统计之中。这已经是莫斯科在短短6天内遭遇的第2次袭击。早在9月29日夜间，乌军就曾攻击莫斯科东南部的沃斯克列先斯克地区，导致多栋建筑物起火并发生爆炸。如今的连续袭击，尤其针对能源与军工目标的打击，已经使包括莫斯科在内的多地陷入燃料供应危机。有报道称，距离莫斯科约200公里的斯科平地区，汽油供应已经告罄。当地加油站前车龙蜿蜒数百米，交通堵塞情况严重，甚至波及至高速公路。与此同时，乌克兰的空袭行动仍在持续升级。昨夜，乌军无人机再次空袭夏诺夫哥罗德地区的卢克石油炼油厂，这是该厂近期第3次遭到袭击。爆炸引发的熊熊火球照亮了夜空，远处即可清晰可见。在海上，俄罗斯南部高加索港附近同样传出爆炸与大火的消息。虽然目前具体情况尚不明朗，但多名目击者称，港区内传出数声剧烈爆炸，火势异常猛烈。与此同时，在俄乌前线，乌克兰空军仍在东部战线持续轰炸，为地面反攻部队提供火力支援。稍早前，一架乌克兰米格29战斗机向俄军阵地投掷了2枚法国产 ASM 锤子精确制导炸弹，目标是一支俄军突击小队。当时他们正躲藏在一处废弃仓库内，企图掩蔽自身。然而，导弹精准命中目标，仓库瞬间被摧毁，爆炸后的浓烟迅速笼罩整片区域。如今，从莫斯科腹地到前线阵地，俄军的关键目标接连遭受重创。乌克兰显然正以更高频率、更远距离的打击方式，持续向俄罗斯本土施压，战争态势再度升级。近期，乌克兰在对俄罗斯本土纵深发动的空袭中，罕见地将打击目标锁定俄罗斯海军。最新战况显示，乌军成功袭击了俄军部署在境内湖泊的导弹舰，并摧毁了重要的伊斯坎德尔导弹系统。据诺尔报告披露，乌克兰在10月3日前后对俄罗斯西北部的奥涅加湖发动精准打击，成功命中一艘布扬 M 级导弹舰。当地居民表示，事发时曾听到数次剧烈爆炸声，随后看到湖面升起大量黑烟和火光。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随后证实发动了此次攻击，而俄方则通过官方渠道回应称，该舰仅受损，并否认其被完全击沉。但值得注意的是，这已不是布扬 M 级导弹舰首次遭乌军打击。早在8月底，乌军就在黑海地区对同型号军舰发动过一次重创性打击。布扬 M 号虽体积较小，但战术价值不容小觑。俄罗斯媒体曾高调宣传称，该级军舰在完成现代化改装后，已具备发射锆石高超音速导弹的能力。然而，如今它却在俄罗斯境内的内陆湖泊中被乌军重创，
实际削弱了俄军在波罗的海方向的海上威胁能力，也减轻了北约东翼的战略压力。从宏观角度来看，该方向的俄罗斯海军主要面向波罗的海沿岸，当前在俄乌战争中实际出动频率不高。典型例子就是黑海舰队在持续遭受乌克兰打击之后，已经被迫后撤至俄本土港口。除了打击俄海军之外，乌克兰在10月初的空袭中还实现了对关键陆基军事设施的精准摧毁。乌军总参谋部发布的战报显示，他们在俄罗斯库尔斯克地区成功摧毁了俄军部署的一套伊斯坎德尔战术导弹系统。此外，一套 Garmin 雷达综合系统以及一辆军用运输车辆也在同一轮袭击中被完全摧毁。战区上传出多次爆炸声响，震动俄乌边境地区上空。与此同时，乌克兰地面部队在前线也取得了一定战果。第41旅在某战线成功阻击了一波俄军的机械化突击。通过前线侦察与无人机配合作战，乌军成功将敌军引入布设好的雷区，并在激烈战斗中击毁了至少6辆坦克与装甲车辆。在哈尔科夫方向，乌克兰第3突击旅同样加强了进攻力度。该部队利用 FPV 第一人称视角、无人机与远程火炮联合作战，对俄军阵地发动猛烈攻击。航拍画面显示，俄军占领区上空已升腾起大量蘑菇状爆炸烟云，说明战斗烈度正在急剧升级。在国际支援方面，乌克兰也持续获得援助。据悉，希腊计划加入由捷克主导的军事援助协议，并将向乌克兰提供一批武器装备，具体包括60门 M110L2 型203毫米榴弹炮及15万发炮弹。这些装备将在完成修复后运往基辅，用于增强乌军火力和持续作战能力。整体来看，乌克兰近期在战场上的攻防表现显示出强烈的反攻意图，尤其是对俄罗斯本土纵深目标和战略平台的打击，或将对俄方士气与后勤保障体系构成进一步压力。近日，乌克兰武装部队在第聂伯罗战线取得明显进展，多支部队协同作战，在清理俄军残余势力的同时，成功收复了此前失守的多个关键区域。据最新战报显示，乌军已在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州的战场上完成阶段性清理任务，重新控制了包括索斯尼夫卡、沃罗内、洛沃谢利夫卡以及西奇内夫在内的4个区域。该消息由 RBC 新闻报道，并获得乌克兰方面证实。从战场传来的地理定位资料显示，乌军先前已在索斯尼夫卡和沃罗内升起了国旗，意味着实际控制已建立。随后不久，乌军又迅速推进至诺沃谢利夫卡和西奇内夫，实现进一步战略突破。此次行动主要由乌克兰第225突击团、第23机械化旅和第141机械化旅联合执行。在3支部队的协调下，战斗进展顺利，周边定居点也陆续被乌军控制，标志着乌克兰在第聂伯罗战线实现了一次重要战术胜利。与此同时，曾一度撤出前线的第110机械化旅现已重返第聂伯罗战场。目前，该部队正在维尔博维方向执行任务，重点打击俄军潜伏在当地的破坏小组。作为乌克兰军队的主力精锐之一，第110机械化旅在经过数月的整编与补给后，已经恢复战斗力，再次投入关键一线战斗。目光转向其他方向，乌军也在苏梅南部地区展开反击攻势。据来自俄罗斯军事频道的消息称，乌克兰军队正在积极进攻苏梅地区的奥列克西伊夫卡，对俄军阵地构成强大压力。由于乌军部署了高密度的 FPV 无人机打击网络，俄军在该区域的火力组织受到严重干扰，压制能力大幅下降。目前，乌军部队的推进依然在持续，最前沿部队距离俄军核心阵地的距离已经缩小至约50米，战局紧张。相关详细战况仍在不断更新中。早前，乌克兰对苏梅方向及红军村的多次反攻已经取得显著成效。如今，第聂伯罗战线的再度突破，与苏梅方向的攻势形成了明显的战术呼应，使两大战场实现了互相支援的协同效应。此外，乌克兰在近期对俄罗斯本土的纵深打击，也对前线局势产生深远影响。通过摧毁俄境内的军事目标，
乌军有效干扰了俄军的后勤补给与战术部署，进一步削弱其整体进攻能力。在国际局势方面，德国慕尼黑国际机场已连续第2晚因无人机威胁而被迫中断运行，所有进出港航班一度全部停飞。据德方消息，这些飞行器均为军用侦察无人机，初步统计数量不少于5架。有现场目击者称，部分无人机翼展达60厘米至1米之间，足以对航空安全构成严重威胁。该事件发生背景下，莫斯科与西方国家之间的军事对抗局势再次升级。德国境内的无人机活动已引发欧洲国家对区域安全风险的广泛关注。在持续的反攻行动中，乌克兰近日加大了对俄罗斯能源设施的打击力度，成功对俄罗斯第2大炼油厂实施空袭，并摧毁了俄军一套重要的防空系统。根据开源情报防御者的报道，10月3日至4日夜间，乌克兰对俄罗斯列宁格勒地区发起了一轮密集的无人机袭击。此次空袭的主要目标是基内夫炼油厂，这座炼油厂是俄罗斯的第2大石油加工设施，每年产油量达到2000万吨，日炼油能力高达35.5万至40万桶，占俄罗斯总产量的约6%。基内夫炼油厂的特殊地理位置也使其成为一个重要战略目标，它距离俄罗斯第2大城市圣彼得堡仅约100公里。当地时间的夜晚至凌晨时分，战斗激烈进行。尽管俄军的防空部队整夜处于高度警戒，仍未能有效阻止无人机的袭击。现场流出的视频显示，基内夫炼油厂所在区域的天空中闪烁着耀眼的火光，伴随而来的还有剧烈的爆炸声。初步分析表明，该厂遭受了严重破坏，更多详细的损失情况需要卫星图像进一步确认。值得一提的是，乌克兰的无人机攻击并非仅限于基内夫炼油厂。在几天前，乌军还曾对位于奥伦堡的奥尔斯克炼油厂展开空袭。奥尔斯克炼油厂年产石油660万吨，尽管距离前线超过1500公里，但它依然成为了乌克兰攻击的目标之一。除了对能源设施的打击，乌克兰还成功摧毁了俄军的一套 Bukam-1防空系统。这次袭击发生在俄罗斯罗斯托夫地区，当时该防空系统正试图拦截乌克兰的无人机攻击，但最终未能成功，防空系统被彻底摧毁。另外，乌克兰的无人机打击行动已不再局限于前线地区。近日，乌军还首次对俄罗斯深处的别尔姆边疆区实施了空袭，目标是乌拉尔化工弹工厂。这座工厂是俄罗斯最大的化肥生产商之一，也是俄军炸药生产的重要供应商。2024年，该厂预计的产量将突破230万吨，创下历史新高。乌军精锐的第14无人机团成功摧毁了该工厂，造成了重创。这一袭击发生在距俄乌边境超过1600公里的地方，成为迄今为止乌克兰无人机袭击的最远距离之一。这一举措表明，乌克兰的空袭行动正在变得更加精准和针对性，且其打击范围也在不断扩大。10月4日，俄乌边境的炮火密度被彻底拉满。俄军在短短1天内发动了5次导弹突袭，伊斯坎德尔 M 弹道导弹拖着火光呼啸而至，直扑乌军阵地。而乌克兰方面的反击同样迅猛，3辆俄军坦克在无人机的精确引导下被彻底摧毁，瞬间化为火球。逃散的俄军士兵仓皇钻进树林的画面被无人机拍得一清二楚。这场导弹雨下的生死竞速充满了血与火的对撞。俄军的这波报复来得又快又狠。根据乌克兰司令部证实，俄军从库尔斯克州隐蔽阵地出动导弹部队，连续攻击了切尔尼戈夫新兵训练场、第聂伯罗机场、扎波罗热装甲维修营等5个目标。最猛烈的一轮袭击发生在切尔尼戈夫方向，2枚导弹先后爆炸，1枚集束弹横扫训练场，1枚高爆弹直接掀飞营房。紧接着，伊朗制造的小摩托无人机扑向残骸补刀，整个训练场顷刻被浓烟吞噬。第聂伯罗上空的防空作战也同样惊心动魄。乌军爱国者导弹连紧急发射2枚拦截弹，却眼睁睁看着俄军导弹落地爆炸。有军事博主分析，俄军明显是用无人机做诱饵，等着调出爱国者系统的位置，这战术太毒了。
与此同时，一段仅2分钟的反杀视频在社交媒体上疯狂传播。画面中，3辆俄军坦克沿着布满弹坑的公路缓慢前行，领头坦克突然遭到乌军导弹命中，发动机冒出黑烟，紧接着车尾爆发出炽烈火球。镜头一转，后方2辆坦克的成员惊慌失措地跳车逃命，弓着腰往树林方向奔跑，但还没跑出几步，第2辆与第3辆坦克也被接连命中，爆炸火光照亮整片树林。这反应时间连1秒都不到。一名名为 Aaron Ho 的网友在评论区写道：“乌军打得太准了，俄军根本没机会反应。”也有人心疼那片被炮火反复撕裂的土地，乌克兰的土地被炸得千疮百孔，全是伤口。乌军第36路战旅透露，这3辆坦克的毁灭并非偶然，而是一场精心设计的伏击战。无人机先行锁定目标，再由标枪导弹精准摧毁领头坦克，切断纵队退路，最后用无人机追击逃散的士兵实施补打，整套战术干净利落，衔接如同机械般精准。而俄军的反击仍在持续升级。就在失去6辆导弹发射车后，他们不到24小时内再次发动了密集火力报复。这种绝不隔夜的报复性作战，使库尔斯克、扎波罗热等边境地带完全变成了火药桶。有情报显示，俄军正在向边境增派装甲部队，而乌军则加紧构筑防线。双方的火炮已经开始互射试探。美国防务博客在10月4日报道称，重新启用战马作战的俄骑兵部队首战即遭全军覆没。报道称，俄罗斯武装部队在乌克兰前线重新组建骑兵部队，并在顿巴斯地区投入实战，但结果显示，第51级团军第9旅下属的风暴骑兵特战队在首战中全军覆没。为了在战场上形成突破，该旅在顿涅茨克地区积极开展马术训练和战术演练，采用双人骑乘突击模式，1人骑马，1人持枪掩护，接近敌阵后迅速下马实施突击。然而，不幸的是，该旅骑兵突击队首战即遭到乌克兰武装部队无人机的毁灭性打击，战马和骑手全部阵亡。在现代无人机满天飞的战场上使用骑兵，显然存在极高风险，可以说几乎是送人头的行为。不过，从俄媒披露的信息来看，军方此次重启骑兵并非完全异想天开。军官在旅级训练场组织专门马术课程，并对士兵与马匹进行协同作战训练，让马能够在枪炮爆炸的高压环境下保持稳定，从而具备一定实战能力。俄罗斯军方恢复骑兵的逻辑在于，马匹对复杂地形的适应能力强，可穿越山地、森林、泥泞和沼泽等非公路区域。马在夜间具备较好的视力，能够执行隐蔽突击任务。马不像机械载具那样容易被敌方红外线锁定，更易躲避侦察与打击。马不需要燃油，100公里只需1捆草，后勤补给更为简便。俄军认为，骑兵并非对现代战场的异想天开，而是一种对高科技战争失衡的纠偏手段，可在复杂电磁环境下寻找非数字化突围的可能性。听起来似乎有些道理，但现实却是，在高度信息化的现代战场上，战马和骑手几乎无处藏身，一旦被无人机发现，就如同案板上的肉。更何况，由于缺乏防护，一枚集束弹就能导致全军覆没。西方媒体普遍认为，俄军现代化装备体系正面临严重坍塌，由于坦克和装甲车的补充速度远远跟不上消耗，这才迫使指挥官寻求替代机动手段。使用骑兵在现代战场上实际上属于走投无路的权宜之策。俄乌战事进入第3年，战场紧张局势不仅未见缓和，反而持续升级。乌克兰总参谋长安德烈·格纳托夫 Andriy Ignatov 近日接受乌克兰新闻社专访时，罕见发出强硬信号，直言任何针对我们的敌对行动都将得到对等回应，并强调乌方会找到机会，找到武器进行报复。此番言论被外界解读为乌克兰首次公开暗示可能将莫斯科纳入攻击范围。与此同时，总统泽连斯基在谈及对俄远程打击时语带玄机，至今我们只使用国产远程武器攻击俄罗斯，但在我与川普会面后，我认为我们会有其他选择。外界普遍认为，
他的表态暗示乌克兰可能获得美制巡弋导弹等外援武器，包括战斧、梭鱼型，甚至 AGM-158 空射巡弋导弹都在可能支援清单之内。在言语交锋之外，乌军近期行动同样瞄准俄军关键节点。据报道，卢甘斯克地区发生军用卡车在加油站被纵火事件，大量军备受损。同时，游击组织 H 声称破坏了一条运输路线，切断俄方将伊拉布加工厂生产的见证者无人机运往前线的铁路。此外，英国天空新闻报道称，乌军可能在年底前对克里米亚发动大规模行动，可能方案包括海上登陆，或对克制大桥发起密集空袭与导弹打击。军事分析家 Michael Clark 指出，近期乌军对克里米亚雷达与防空系统的精准打击，可能就是为更大规模突袭铺路。即便冬季天候不佳，也不排除乌军提前展开行动的可能性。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